这家住海边呀，就是好呀，想吃啥海鲜呀自己找，大海一落潮一起赶海捞。这刚到海边呀，就发现了一条虎头鱼，我这赶紧的拍个作品啊，分享一下。收了啊，快看，又发现了一条皮皮虾在这散步呢，嘿嘿，收了啊，给它洗个夜水澡，带走。哇塞，像不像一个大海里边的海蜗牛？看上去好肥哟，还呲水，嘿嘿，收。这应该就是一个袋子了啊，也叫绿贝，深海的一种，收了啊。喜欢海边户外的朋友啊，加把关注，咱们一会直播赶海带你玩喽。大海呀，一落潮，这个排水口啊又开始排水了啊，咱们一起去赶海喽。这刚到海边呀，发现了一个黄色的元宝蟹，看上去还不错啊，放鱼缸里收。快看，又发现了一个麒麟贝，收了啊，送给我点双击的铁铁。哇塞，这夏天到来了，这种丁螺呀也特别的多，可以做个工艺品啊，收。又看见了一个洞啊，竹节秤的洞，放上点料它就出来了啊，挺好玩的，嘿嘿。这应该就是一个月亮贝了，喜欢海边户外的朋友啊，加我关注，咱们也会直播赶海带你玩喽。我今天带了个新鸡腿啊，看一下，来钓螃蟹了啊，再给它放下去，放到这个海里边等两分钟看一看。这时间呀一到，我给它提上来瞅瞅，看看有没有货啊。哇塞，看看啊，上来。哎，别让它跑了，我靠，看着没有，一会赶海直播，速进直播间。